今天要去攀岩。大家好，今天我想带大家来就是看我攀岩的地方，那就在身后 Kelly Gray， 那就这样 Let's go， 拜拜。那我们现在就到了岩壁的下面了，那这地方叫做 Kelly Gray， 那大家可以看到在岩壁上面就是已经有人打好的 boat， 所以这是已经人家已经有开发过的天然岩场，大家可以看到山脚下就是巴巴内，那这边晚上可以看到很漂亮的夜景，有机会带大家来看。那我们等一下就要开始爬了， OK， Let's go。